今年两会即将召开，全国政协委员、航天科技集团医院长征2号 F 运载火箭总设计师荣毅正在完善火箭设计及航天发展方面的相关提案。在接受总台记者采访时，荣毅介绍，今年我国长征系列运载火箭将迎来第500次发射。荣毅介绍，近几年我国长征系列运载火箭保持高密度发射。今年长征系列运载火箭的飞行试验次数将持续保持高位，发射次数将超过60次，呈现高密度常态化特点。长征2号 F 运载火箭呢，要发射神舟16号、神舟17号载人飞船。长征7号呢，还要发射一次这个货运飞船的这个任务。主力型号长2丙火箭今年也有10多次的发射。还有我们长征3号甲系列运载火箭，长征5号、长征5号 B， 长征7号、长征7号甲等等的新一代运载火箭，还将一一都跟大家见面。荣毅介绍，今年第4季度长征系列运载火箭还将迎来第500次发射，距离第400次发射不到2年时间。据了解，长征系列运载火箭第一个100次发射用了37年，第二个100次发射用了7年半，第三个100次发射用了4年零3个月，第4个100次发射是2年零9个月，第5个100次发射将会是不到2年的时间。荣毅介绍，发展速度的变化其实并不是简简单单一个数字的变化，这意味着整个航天领域的能力全方位的提升。在今年60多次的发射任务中，有着神箭美誉的长征2号 F 运载火箭将会承担2次载人发射任务，向空间站运送2批航天员，执行空间站运营阶段的任务。未来10年，载人火箭每年2次发射将成为常态。我们长征2号 F 载人运载火箭一年基本上还会承担2次的这个载人飞船的发射任务。在后续的这个运营阶段呢，我们火箭呢还将持续不断的去提高可靠性，包括工艺的一些改进，元器件的一些升级换代，还有甚至包括我们的这个一些细小的一些改进。另外呢，还随着这个任务的不断深入啊，我们还将对发射场相关的测试流程不断的去进行优化。长征2号 F 火箭自1999年首飞至今，已经成功发射15艘神舟飞船和2个空间实验室，其中包括10次载人发射任务，将16名26人次航天员安全送入太空。荣毅还介绍了我国正在研制的重型火箭的相关研制情况。重型运载火箭有2个构型，低轨运载能力达到150吨，并且具备重复使用的能力，计划在2030年左右完成首飞。目前，我国重型运载火箭处于立项前的论证阶段。按照规划，这型火箭有2个构型，分别满足未来我国低轨航天器和深空探测任务的发射需求。对重型运载火箭的这个构型呢，这几年呢是持续的在优化。那么基本构型呢是一个3级的一个串联的构型，地月转移轨道，也就是奔月轨道的运载能力呢大概是50吨，主要用于执行深空探测的一个任务。在这个基本构型的这个基础上进行拓展，取消它的3子级，然后形成一个2级的串联构型。低轨的这个运载能力呢能够达到150吨左右，可以用于执行近地轨道的这个大规模的这个探测任务。重型运载火箭基本构型和串联构型的舰体直径都能够达到10米级，并且位于火箭最下部的1子级具备重复使用能力。随着重复使用的这个技术日趋成熟，成为了下一代运载火箭的一个重要的特征。未来这一型火箭按照目前的这个规划，还要具备2子级轨道载入重复使用的能力，研制具备完全重复使用的一型重型运载火箭。采访中，记者了解到，我国新一代载人运载火箭的研制工作也在有序的推进，预计在2027年具备首飞条件。新一代载人运载火箭是根据我国载人航天工程发展规划，为发射我国新一代载人飞船和月面着陆器而全新研制的载人火箭，计划在2027年首飞。
目前各项研制工作正在有序的快速推进过程中。星级直径5米，捆绑的是5米直径的助推器。为了满足载人登陆月球的这个需求，未来的这个奔月轨道的运载能力是27吨，近地轨道的运载能力呢，大概是70吨的这么一个规模。荣毅介绍，新一代载人火箭将会在借鉴吸收长征2号 F 载人火箭成功经验的基础上，加入智能飞行等多项新的技术，进一步提升火箭的可靠性。在智能飞行方面，还会在这型火箭上有一些这个实际的工程应用，去进一步提高任务的成功的概率，也是进一步保障航天员的安全。还有一个突出的特点，它要在空间站运营阶段进一步的去优化这个运营的这个成本，所以这一型火箭的一子级目前是按照可重复使用去进行设计的，并且有一个比较创新的一个重复使用的一个方案。